好，接下来介绍这一款呢，非常厉害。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之前有看到过一款双动圈的 True Engine 2，就是那个品牌 Soundbeats 那款募资卖到爆的那款耳机，募资金额突破1000万，而且那个双动圈的设计真的令我印象很深刻。那这一次这个品牌 Soundbeats 又来啦，那他们这次带来是圈铁双单体、超低延迟游戏模式、aptX Adaptive 高通3040蓝牙5.2晶片，也让人非常的期待。所以我们要开箱就是这款 Soundbeats H1，然后这次的影片我也会抽出一款这个 H1 的这款耳机，所以说你们如果有兴趣，一定要看到影片最后。然后这次的抽奖模式会稍微有点不一样，因为我想换一个模式，毕竟前一个模式也用蛮久，那我们就开始开箱吧。颜色只有一款，就是这个黑色跟银色的配色，我觉得看起来还蛮好看的，感觉蛮科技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里面有什么吧。不错哎，就是这种掀盖的设计。打开就是看到它的充电仓和耳机的本体放得非常的好看，这充电仓也还不错。好，先放旁边。现在看一下里面有什么配件哈，这是额外的2组耳塞，那应该是小和大的耳塞，中的应该在上面。这是他们会附的这个 Comply 的惰性海绵耳塞，然后是有附1组，然后这组应该是隔音效果会蛮好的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它的使用说明，就是你在戴之前你要先把它挤压，就是睡眠耳塞那种感觉。然后一个说明书，然后还有一个 Type C 到 Type A 的充电线，好，大概就是这样，有点可惜啊。这个如果是 Type C 到 Type C 的话会更好，不过我猜大家可能家里的充电头现在都可能还是 Type A 的居多吧。不过我家是都已经 Type C 啊，所以我想要 Type C 到 Type C。好，那这大概就是所有的盒装内容物，其实蛮简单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充电仓吧。充电仓的质感的话，我觉得还蛮不错，它是这种双色设计，所以说有种银黑的感觉，跟它这个耳机有点呼应到，还蛮好的。然后整个感觉完全不沾指纹，非常好，然后感觉蛮轻的。然后打开之后，中间这是4个指示灯，然后背面的话是有 Type C 的充电口，然后这一款也是有支援无线充电的部分，所以说基本上整个充电仓该要有做到的事情它都有做到。然后中间这指示灯也蛮清楚明了的，然后开合的感觉它会有一种吸附的感觉，我觉得做的还算不错。然后整体来讲，充电仓我觉得还算是稍微胖了一点啦，可能要减点肥，但是应该还是塞得下口袋，所以还不错。OK， 好，然后接着就是来到耳机的本体了。哇，这耳机很帅，你看他们加上是 True Engine 也是有做这种半透明的设计，非常的帅。然后很明显就会感觉到它耳机的大小大概是长得像这样，它这个形状一定是有类似符合你耳道设计，有点类似像监听耳机那种感觉，就是有做一个耳道设计的感觉。然后它里面这里是有额外多做一个这个亲肤涂层，所以说当你戴进去的时候，我猜应该是比较不会跟你的耳道摩擦到。然后中间这个透明的设计真的是帅到一个不行，虽然说你戴上去完全看不到。接着就是它这个双色设计，有点呼应到它这个充电仓的感觉，我觉得整体来讲设计的质感蛮好的。好，那我来讲一下它这款耳机的规格。每次念他们家耳机的规格，我记得上一次也是念到很崩溃。这款耳机来讲的话，它使用的晶片是高通的 QCC 3040，是蓝牙5.2的晶片，蓝牙5.2可以做到有助于降低功耗，提升设备的连线稳定程度以及可靠性，所以其实还蛮有趣。那这款使用到的单体是双单体，它是8.6mm 的复合振膜动圈，那主要负责的是低音的部分，然后再加上 North 铰式动铁，主要是负责高音的部分，所以它是双单体。然后这次也有支援这个 crossover 的智慧分频技术，自动分离高音的声频，然后并将其各自优化，所以说它声音的表现应该是会蛮不错的。然后接着就是音频解码部分，它这音频解码真的非常多，它支援了 aptX Adaptive、aptX HD 跟 aptX， 那当然 AAC 和 SBC 也是支援的。然后特别拉出来讲一下这个 aptX Adaptive， 它主要是它可以自动的侦测当下播放类型，以及它设备发出来的讯号强度去调整你的音质的品质，像它可以有低音、低延迟和低位元素这3种模式，那进而去达到最完美的体验。像是你在家里的时候，它可能就使用高品质的音讯来享受；那像在比较复杂环境或者是比较多讯号干扰的时候，它可能就会使用的是低延迟的方式来确保连线的稳定程度，所以这个还蛮有趣。然后他们这次也是使用 TWS Plus 更新的一代技术，叫 True Wireless Mirroring， 就是它是自动切换这2只耳朵的主副耳，那进而达到省电的效果。像是它耗电量比较多的时候，它就切到另外耳当主耳去平衡，所以说它的续航程度是蛮好的。它这个单次使用可以来到10个小时，搭配充电仓可以来到40个小时。然后通话收音的话，支援是 CVC 8.0的双麦克风降噪，那防水等级是要 IPX5。终于念完了，这就是这一款它的规格。那我就来体验一下这个 H1是
是真的有它规格讲的这么厉害。那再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整个体验的感觉吧，改天见。2000 years later. 好，然后试用了一段这个 Soundbeats H1 之后，我来讲一下我整个的感觉。首先从佩戴的舒适程度，我觉得它其实蛮厉害的，特别是它在这个亲肤材质这一块做的真的是太猛了。我觉得这应该是我目前佩戴起来最舒适的耳机之一了。然后在佩戴的时候，它这个透明的这一块也不会让你有不舒服的感觉，所以我觉得还蛮厉害，就是整个的做工是蛮舒服的，整个塞入我的耳朵，然后深入的程度蛮刚好的，让我很惊讶。那这应该是我目前佩戴到蛮符合我耳道的一款耳机。然后它这个的一开始附的这个耳塞是比较这种薄膜式的，那它有附这个 Comply 的惰性耳塞。如果你想要物理隔音好一点的话，可以用这个 Comply 的惰性耳塞，效果会好蛮多的。好，然后接着就是它的操作性，操作上来讲的话，我觉得还不错。那触控的敏感度也蛮好，虽然说每个操作都可以透过触控上去达成，像是音量调节啊、上下手格，不过操作方式会需要学习成本，你要稍微适应一下，特别是像是调节音量是按一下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，你在调的时候，你就要稍微习惯一下按的那个 tempo。那像它的切换上下手歌是长按1.5秒，那不过我的使用经验都是你直接按住之后，直到你听到歌曲换了之后再放开就好，要不然1.5秒会有点难控制。所以我觉得它在操作的方式可能比较不符合我的个人习惯，但是基本上敏感度来讲是还不错。然后你想要做的操作基本上都可以做得到。好，然后接着是连线的稳定程度，它这个连线的方式并不是开合就连线，它是取出才连线，但是它连线速度其实非常快速，我觉得大概不到4秒吧，大概4秒上下。反正在你戴上去之前，你一定就会连线完。那连线的方式，我觉得这款真的超级稳定。我直接双耳切成单耳或单耳切双耳，基本上声音音乐都是持续的播放，而且并不会有中断问题，非常的流畅。再来就是它这个有提供一款低延迟的 Gaming Mode， 我觉得在看那个模式之下，你其实会蛮有感。那这款耳机其实蛮吓到我的地方是，它这款耳机我觉得是可以拿来做射击游戏的游玩，像是 PUBG， 我其实在开了 Gaming Mode 的情况下，枪声的 delay 是我觉得可以接受。其实个人感觉上来讲是感觉不到太多的 delay。那这边我也有想到一个新的测试的方法，你们自己听听看，这是不是你可以接受的延迟？好，然后接着是它的通话测试，它也是 CVC 的8.0的通话降噪，然后支援的是双麦克风的通话降噪。那我们这边就直接给你听一段实际录制的感觉，让你知道一下整个的感觉是如何。好，然后现在来测试刚才这个 Soundbeats 的收音表现。那我人是在一个蛮嘈杂的马路旁边。那大家如果想参加抽奖的话，这次的抽奖方式比较不一样，要记得留言和 tag。好，然后最后就是它的音质的部分，我觉得它这款的音质其实真的蛮厉害，跟它上一代就是真的是维持着一个高水准的部分。它低音很够力，我很喜欢它低音的延展性，延展性真的很不错，你会听到那声音这样延展出去的感觉，大鼓敲下去真的超级爽。然后接着就是它的细节部分，我觉得细节做的程度上来讲蛮好，然后音场的感觉还蛮不错的，我觉得音质来讲绝对是前段版。然后比较会突出的音频的部分，我觉得可能是高音和低音的部分。那如果你是非常低音重口味的话，你可以把它这个惰性耳塞再换上，它物理隔音会更好，然后低音的分量会更重。个人是觉得有点太重了，不过就看你个人的喜好。我个人是觉得配上它原本那一款耳塞，效果就已经蛮好了。好啦，那最后就是这一款的价格，这款价格超级亲民，原价是3990，那目前的超早鸟价的话只要2690。那在这部影片中，我也会抽出一副这个 H1 的耳机。那不过因为它是募资的产品，抽奖寄出的时间会跟着募资计划走，但是在2个礼拜后，我这部影片就会先抽出得奖者。那这次的抽奖方式比较特别的是，我会希望你在除了 Facebook 的贴文要分享以外，希望你在下面也要 take 2位的朋友，并且留言。那这部分的话一定要记得做到，要不然抽到你也没办法获得这耳机，那会非常难过。我曾经有发生过1-2个人是这样的状况。好了，那它这个耳机是提供保护1年，然后目前试听点的部分的话，我也帮你们问了。它在我上片的时候，其实他们的试听会应该已经结束，他们是办在11月21号。不过试听点部分如果有的话，我会更新在底下的资讯栏。好，那最后就是
就是这个耳机的新的，就是我觉得它其实真的是除了很便宜以外，它真的是物超所值。像它双单体啊，或者是它的舒适度，或它这个低延迟和这个音质，真的是非常惊人。所以我觉得这是一款我目前来讲评价给的蛮高的一款耳机，蛮推荐给需要耳机的人可以做一个参考。好，最后我想跟大家聊一下这个募资计划这件事情，因为很多人都会担心说募资计划会不会出货不了啊，或者什么。上一代 True Engine 2的时候，他们不止创下了破1000万的记录，他们在出货上其实是没有 delay 的，而且不只是没有 delay， 他还提早出货。所以其实我对他们家的出货进度是蛮有信心的。那 H1 的部分的话，它是由台湾的总代理负责进出口部分和售后服务。那他们其实也有投了富邦1000万的产品责任险，所以这部分我是比较安心的。然后最后就是我想提一下，就是这种募资的产品是不会在其他的电商平台上看到，所以如果你们是在其他地方看到，可能就是水货或者是诈欺的部分，也不会有保固。所以我良心建议你还是从比较好的管道上去购买。那你找不到他们，你可以来找我，我再去找他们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对你们来讲是比较安心，毕竟这都已经2600多了，你还想要怎样？非常的便宜。好啦，那这就是这款 Soundpeats H1，我觉得是一款很不错的耳机啦。那推荐给还没购买耳机的你们，或者是想换耳机的你，这一款真的是蛮值得推荐。那如果你喜欢我这部影片的话，就帮我点一个喜欢，记得订阅和分享我的频道。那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见啦，悄悄，拜拜。